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许。那这边跟大家介绍一下下礼拜开放的战力级任务哈，这个是一个妖精队好用的一个成员黑玛瑙哈。那这个战力级的话呢，其实大部分都是跟之前一样啦，就是70000分可以拿到一张技能等级10的这样子，然后其他的一些奖励大家就看一看哦。反正目标就是定在70000分最好啦，最好是有办法可以拿到70000分。那如果说你真的打不到的话呢，你打5次入门级的话哈，他一样可以拿到一张黑玛瑙，好不好？那技能等级是5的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可以来看一下他的技能，我觉得这张还蛮不错的哈。哦，第一个哈，他是无视燃烧，那跟之前妖精可以无视燃烧的就那个什么，火弹。然后再来的话就是翡翠的结晶化嘛。那我觉得这张卡放在妖精队里面可以无视燃烧，算是可以替代火弹的。哦，那再来的话，炼狱之火不行，哦，炼狱之火就是碰到就死的那种就不行。那 CD 有点久哦，比火弹久。火弹的话，满技的话是 CD 6而已，哦，所以 CD 的部分算是输给火弹这样子。但是它多了一个技能，就是说，它移动的步数越多的话，自身攻击力提升越高。哦，那移动50步可以到最大15倍，那就是一个界王拳哦。那你在转的时候，可能就是，最好是转出时间长一点的队长会比较好用啊，不然移完你不一定可以移到50步哈。那像那个什么，之前那个普普路是10抽卡嘛，所以普普路是20倍的一个界王拳，那一样是 CD9， 但是它是一个免费卡，但是也有这个15倍的一个界王拳，我觉得算不错，而且还送给你这个无视燃烧齁。那它跟火弹也有一点不一样啊，火弹主要是除了这个无视燃烧以外，还有让敌方点燃的效果，因为现在多了这个点燃盾啊、冰冻盾这种东西嘛。那这个用处可能就不太一样哦，这张可能就是拿来打这个高防的怪哦，破防、界王拳，还有这个燃烧哈，就是看情况去带，看关卡去带。反正呢，我觉得这张卡是非常值得去练满一张的哈。如果你有玩妖精队的话，一定要把它练满一张。好，那以上就是关于这张战力级的介绍。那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右下角按个喜欢。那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